上师闻道，勤自行之。上师闻道，若存若亡。下师闻道，一窍而已。不改其众，心存疑惑。难听话啦，到底呢？是上师，还是中师，还是下师呢？听话，难到底有入心吗？有用心吗？有真正受用也无，这要看个人的根基啊。在这个所在的根基已经清楚分出来了。那是有智慧的人呢，或者是平平庸庸。中根基的人，或者是呢，庸庸碌碌下根基的人，咱家己伫这个所在可以分析出来，上师那就是有智慧啊，离根基的人。那是听法啦，听了后去欢喜心，滚滚福用啊！佛法无上啊，难作物啊，这是了解真珍贵，一千万劫难作物。的微妙法，到底咱过去生是毋是有这个缘听到安尼的法也无？好、哦，就是有缘呐、啊。我今生呢，会当再听到佛法，将来生起着欢喜心。咱要赶紧好好把握着这滚滚福涌，唔敢把这个法啊放弃，法入心，化为机用，在日常生活中，这呢就是。上师啦，是上根基智慧的人，听法啦，就是勤而行之，真殷勤。咱当着的法，我现在当着啦，法我受用啦。就是我的慧命，日常生活、待人接物，将我所了解的法，化为了己有。待人接物，那应接自如，会当感动人，化度人。宽宥人，予人人呢，会当接受法啊，起欢喜心，信受奉行，这就是上上师。也那中根、中基的人，那。安尼呢，叫做中师。
重金重机啦，伊听经闻法啦，啊，听的是欢喜啦，了解咯，但是呢，真紧都袂记得起，或者是呢，听起来也那有啊，我听有啦，但是呢，啊又那亲像听无，听有或者是听无呢？听有的欢喜，但是真紧都袂记得起，这呢就是重金重机的人。法虽然有听入去，确实呢袂藏伫心里，啊，一半一半欢喜听啦。听真感动啦，但是呢，就是未藏伫心里，甲日常生活好亲像无关系，这就是重根基的人。也那是下士呢，就是根基下落的人啦。闻道呢，一窍而已啦。啊，这个人干那定定的讲讲安尼的话，啊，这个人呢，啊，遐尼认真伫咧听，这甲我一点啊关系都无啊。所以呢，一窍已知。也那是下乱，对下乱的，更搁较无缘的人，他虽然听到法啦，知影人伫咧讲法，知影大家人听法，但是呢，对家己呀，一点啊都无兴趣，不只是无兴趣啊，那。内心呢，存着真深的疑惑，一种不解之障啊，心存疑惑，伊无了解，阁唔肯问，又阁唔肯听，阁唔肯去理解，但是呢？心中啊，敢若要存一个疑，这种的人啊，连下士都不及，何况讲中士、上士呢？这种排斥法，无要听，无要接受，无要想要去理解。但若要心存怀疑，啊，那怀疑呢，就生出了诽谤啊，这些无耻啊！佛法难闻啊，人心难得啊，既得人心，又得闻佛法，难到底？是要用上根基来接受佛法，或者要用中根基来听法，或者是呢，亲像下士、下根基的人，啊，这个人到底安怎，一定都爱听，啊，为什么一定爱讲？啊，甲讲嘛是假的啦。啊，遮个人较听嘛是安尼啦，即种下士啊，闻道是一窍地知，都是安尼尔定，佛法呢一知半解啦。即种一知半解呢，啊，感着听，啊，
甲听嘛是安尼，啊听听都袂记得起啊啦，所以好亲像，甲我嘛无虾米款的应用着啊。虽然有听，但是呢，对家己一点啊都无改变吼，这呢就是下根基啦，咱学佛啊。爱把握人生，人生就是苦短，啊，就是短呐、啊，短时间难得人生，咱应该爱好好把握。道理呀，爱多闻呐，咱若是无要听，可怜啊，伫多一天的无常来。由不得自己呢，到底要伫多一多，咱都唔知，是毋是在伫人心啊？或者是呢，不由自己往他多去咯，这咱嘛拢唔知呀。未来变成安怎，拢唔知，不如呢？赶紧把握现在，现在会当听，咱就爱赶紧啊！佛法难悟啊，一千万劫难遭遇，咱爱好好用心。伫真长的经的内底，咱若真用心啊，全部体会。那就是真难得咯，无法度全部体会啦，就是有听，加减听，存一挂伫心灵，也嘛都会当加减改呀。人生呢，总是有进步。那这种有进步的人生，加减改呢？法有入心来，也嘛有一点啊精进，予咱来生啊有因缘啊，会当再悟佛法，那么会当安尼，嘛是真好啊。或者是呢，下士啊，听法啊，听了后，虽然啊。一窍地知啦，无够法拢中入心，尚无呢嘛结一分的缘。这佛法唔通起着恶念，也那不改之众啊，心存疑惑，那安尼呢？就真危险咯吼！虽然知影有佛法，却是不改，不只是不改，也阁是疑，不只是疑呀，由疑生惑，由惑呢起无明，一点嘛外来的风声，一人吐气呀，伊都呢。真真实实呢，将迄个虚无的妄，安尼就该执着起来，这都真危险咯。不改不低，是心存疑惑诽谤，这呢，那就是破坏了。破坏了真理，哦，这业就真深咯。但对佛陀都安尼甲咱警惕啊，亲像这种不改不低心存疑惑啊，咱会当用消法循循善诱，一个都可以大法啦，伊不只是未接受。叫伊利益他人，我家己顾家己呀、啊，
我是安怎都爱过去监理他人呢？那心存畏惧啊，或者是呢，修行的时间遐尼长，一步一步脚步来，哦，我不如呢来去找一切，那就会当得吼，一种呢唔免付出啦，都得会到的。这款呢，下低下减嘛，那安呢，就是不断在这个意识中呢，安呢三生啊，这种的人呢，拢总呢，就是唔是会当听话的人啊。总共一句，人生要闻法啦，接受法，会当身体力行，啊，并唔是遐尼真简单，也难已经呢有安尼的因缘嘛，那因缘会无啦，即咱爱好好把握吼，闻思修，即呢咱爱用心哦。正面的文呐，就是安尼讲哦。说是经义啊，十六沙弥为阿育陀罗三藐三菩提故，戒经受持，方向通利。说是经时，十六菩萨沙弥戒摄信修。咱讲过去啦，听话，咱爱追求啊，至高无上的法。十六王子呢，听了法啦，欢喜，想也阁有无上正定正觉啊，也阁有爱依佛当顶的知见呐，所以十六王子啊，会困求，困求啊，大通智性佛呢，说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法，就是佛知佛见无上正定正觉，开始讲啊。这沙弥啊，滚滚佛涌啊，这款上上师，滚滚佛涌，搁再呢，受持方向通理吼，听了后啊，就是安尼，搁再重新上吼，是上佛。所说的话，听入去了后，藏在心里，搁定定提起来，互相吼，这呢就是读经，唔是一遍，爱不断读经，所以提倡人诵经啊，诵经就是爱恁定定不断提醒这本经。讲过，咱爱搁再想，亲像咱一直在起时，除了拜《法华经》啊，也那无呢，就是上《无量义经》啊，《无量义经》呢，就是《法华经》的开头，佛也未说《法华经》的以前啊，就是先。讲说无量义经啊，无量义经讲完啦，结束也未，也未，因为呢，无量义经内涵的道理，深深深深，真实深深，你嘛应该拢有读到啊。这个真实心深呐、啊，
到底在哪里？就是迷间放光啊，照万八千度入定啊。所以《法华经》啊，就是要来解释心深心浅、真实心浅的道理，那就是在《无量义经》。哎，大家人时时呢不断不断复诵，不只是复诵，爱过去体会了解。了解了后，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这就是奉上同理，不只是上入内心，在人事物应用的通利益众生，这就是我们要真用心啊。所以说，说是经时，十六菩萨沙弥皆是信修，拢总不只是上经通理啦，搁再呢，拢总完全规个经啊、法啊，完全呢，染入了咱的细胞的内底。成中咱的慧命，这呢叫做解释信受，信为道源功德庙啊，何况呢修持的日常的生活，人事物中啊，无不都是呢在这个法的内底的。咱的对待啦、接应啦，无不都是法吼，这款的修持方向，那信受奉行啦，这是偌重要啊！所以，咱爱用上上师的心态来好好的把握文化法听。入咱的心是滋润咱的慧命哦。来，下面再接落来这段经文，除了十六王子以外，内中阁有声闻啊，声闻种种啊，亦有性解，基于众生千万。一种皆生异色，在声闻种中听无上甚深微妙法，是佛知佛见无上正定正觉。声闻啦，听一部分的人信解啦，十六王子完全信受啦。声闻众中呢，亦有信解，有信啦，也嘛了解啦。声闻虽然呢，也将声音听法，也无说。法华也当着呢，伫咧讲《法华经》的时呀，所以其中呢就是阿弥有信有解的人，这是难做故啊，在声闻修行也会当听到《法华经》咯，因为印度真大。那么佛陀的时代啊，
伫咧讲经呢，讲经的地方是伫灵鹫山呐。啊，佛陀呢，行真快的所在，随佛出家的人嘛真多，但是无可能啊，出家拢总缀伫身边啊。啊，佛在灵鹫山讲《法华经》啊。无一定，大家人拢总会当到这在灵鹫山，所以有个人有法度当着佛，在伫佛的身边，在会当听闻《法华经》，安尼来信解啊，是偌有福啊！大通地信佛的时代。也是同款啊，用真长真长的时间，同款呢，普遍啊去度化众生，同款用真长的时间说法，同时啦，会当因缘成熟，感化华经，也就是敢那伫一个道场的内底。虽然呐、啊，要来听法呢，实在爱用真长的时间。从开始，咱都听到、看到安尼的经文呐、啊，梵天王啊，十方而来呀、啊，每一位来呢，都是安尼，这么真长，这么真远。啊，都要用真虔诚的心，才会当到耶。这难得难遇啊！十六王子来出家啦，修行啊，在声闻众中呢，智慧超越啦，他所追求的是佛的佛见。所以，称法大转大乘法轮，所以大通地性佛，这个时阵才开始呢讲《法华经》，所以讲唔是人人啊都有这么容易听法，爱看因缘。因缘既是难遇啦，会当得到佛法啦，但是呢，要会当真正滚滚福用接受的人，嘛是无简单哦。所以，除了接受信解的人啊，基于众生千万亿劫，一个。基于的众生，就是伫这个平常的时，但说啦，十法界的众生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但说啦，十法界的众生，十法界呢，众生都真多了吼。十法界啊，干那讲伫欲界呢，咱的世界，凡夫的世界，凡夫的世界，众生有偌侪种啊？敢若讲咱看会到的，咱知的动物，啊，敢若讲动物都有偌侪，同款伫众生的内底。人类，敢若讲人类啦，全球啊，虽然咱知影讲
七十几亿的人口啊，而且七十几亿的人口，真正会当听到佛法呢，又是偌济？一听到佛法啦，语言啊，无真济。有安尼的佛法伫咧听，爱经过了翻译再翻译，看看咱伫南非啊，一挂菩萨呢，因的语言，啊，因嘛真想要听法啦，确实呢，我讲的台语，因真想要了解哦，他就是爱。翻译翻作英语啊，啊英语呢，会晓听的人嘛无多啊，啊都讲翻译作祖鲁祖语，啊伊的祖鲁祖呢，嘛阁有几啊种的种族，就亲像伫咱台湾，台湾人无一定拢听台语听会通。台湾人啊，也阁有客人，也阁有客人，一客话阁有几哪种，总是呢，各个族啦，的语言嘛，各不相同啊。所以，敢若讲人类啦，要听法呢，哎，会当透彻了解呀，实在是真无。简单咯、哦、吼，所以基于众生啊，千万亿种，千侪种，敢那人类啦，一种类种族呢，都已经呢，真侪咯吼，何况讲啊，人物也是动物中的一个生物。啊，其他的众生呢，的行类搁较侪，所以平常佛所讲的十法界的众生，拢包括在内，所以称为千万亿种吼。就讲人类就好啊，但是呢，人类呢，嘛是。金性迄、那个类啦，嘛是不易啦，就亲像咱昨讲过去啊，迄、那个六岁的查某囡仔讲，我的心真特别，一人人的心拢是真特别，拢是无同，那就是安尼。人人的心拢真特别，人人的习气拢无共款，所以呢，虽然是众中之一啦，真侪众生类中呢，敢若讲人类一项，但是呢，敢若人类啦，种族有遮尔侪，人类呢？除了种族侪啦，人人的心嘛，阁是拢是真特别，拢是无共，习气拢无共啊。所以根性啦，其类不异啦。人的根基，人的习性，拢总是无共吼。所以啊。有千万亿种，这就是基于的众生，除了声闻、缘觉，吼，在迄个道场中，伫咧听法的人，其他的人呢，千万亿种啊，的众生啊，皆生异性，这拢总是。生出了异性的心，听无啦，无爱听啦，听了后呢，疑问真多啦，或者是连听都无爱，
安尼生到这个疑问啊，这款的人是这么多啊！你想，咱会当伫遮听话，是偌尼珍贵的代志啊！干那人啊，都有遮尼多种啊，百千万亿的种类，会根基无同，要来接近听话的机会嘛，足少的哦。所以，亲像安尼，咱是不是爱真珍惜呢？所以啊，遮尼正多多数多数的人呢，拢是生起了迄个疑心吼。是定初机吼，啊，即伫迄个所在啊，听经的人，声闻吼，听经的人啊，即初机经历千古，那伊的根基啦，伊会当信受的，的力量。真正呢，会理解力量啦，实在是真浅吼。所以文说深妙啦，不能解了。伊的圣经也阁真浅啦，伊的念力呢也阁真弱吼。那这种诶，这地力啦也阁真弱。那要听闻深深的妙法啊，就不能解了，无法度呢透彻了解啦。所以心吼会起疑啦，起疑将会磨损。经典过去讲过去啦，有个人怀疑呀，怀疑呢？到底呢？这是不是魔刷的呢？这会抱着怀疑。在印度的宗教真多吼，那听到佛法啦，无法度一个就起着信心，他就将会魔作佛吼。那听到佛在咧讲安尼这么深的法。伊嘛会怀疑呀，伫这个所在，大通地性佛的道场呢，同款也是呀，有诶根基较浅诶呢。这个开始要讲《法华经》啊，嘛是真侪人怀疑呀。所以，这到底呢，什么款诶法是正法，或者是非正法呢？这种。怀疑的心，是不是魔说的法啊？来扰乱我的心，这种的怀疑啦，如今灵山和尚，因呢都安尼退失去啦，亲像咱释迦牟尼佛，就是开始答应要讲啦。都五千人退席啊！大家人应该也会记得，因为呢，伊的心有怀疑啦，所以无法度真正信受啦。
迄、那个道场内底摄入三昧会当信受，三昧的根基啦，都已经呢是上师文化啦，勤而行之，是上根基的人，以清法，以信受方向空理，伊无一点仔怀疑啊！伊呢，会信根深，念力强啊！所以三昧信受啦，一闻即顿悟，所以伊了解啦，大乘法啦，就是爱助力兼利他人，菩萨道啊，因完全了解，这呢就是上根呐，就是上师听法吼，听法啦，所以也当殷勤精进吼，也那是中根呐，他就是加我菩萨，这就是中根的人。或者是呢，基于的众生呐，都需要呢，因义启悟，这就是下根啊，听一半一半啦，也那听有，也那听无，但是呢，这都爱用心慢慢来培养伊，上无呢。伊也有证到安尼的经济，也有安尼的因。虽然呐、啊，一半信一半疑啦，半信半疑呢，但是慢慢来啦，他也有启悟一时哦。那这就是诸千万亿种。众生在千万亿种的众生呢，习其声闻地，伫声闻听法，嘛有半信半疑的人啊。虽然呐、啊，听法啦、啊，随佛出家啦，但是呢，伊的信根无深，伊的念力无强啊。所以呢，伊听闻佛法啦，嘛是同款呐，就是也阁有疑，参伫即个千万亿种众生的内底哩，同款也有声闻的人，或者是呢，辟支佛，辟支佛呢已经是独讲啦。但是呢，对法啊，也无透彻，还是守在独身之心啊。虽然了解佛法微妙，家己欢喜家己的修行，他就无愿意呢去兼利他人，以怀疑、惊、惊家己呢，是不是呢，会去唬人？影响去，惊家己的力量无够，所以辟支佛地已经证到辟支佛地啦。因嘛是第二啊，唔敢接受大法吼，那辟除凡夫地，何况讲到凡夫地人呢？本具善根呐，伫凡夫地有善根，但是呢？未成熟，安尼的人，真呢，讲
是如来如法吼，用种种的譬如、种种的言辞来为因教育《无量义经》啊，深深深深，真实深深，深伫倒位呢？就是去救济众生啊，这都要用种种的方法来解。譬如是安怎，你爱行菩萨道呢？是安怎，你爱去利益众生呢？等等啊，爱用种种因缘果报，那思想安尼呢来开导，这就是佛。爱为这么侪种根基不同的人，适应因的根基啊，安尼来说法啦。所以三根莲王，或者三根基的人，这些拢是有心修行的人，有心听法闻法的人。有上师，有中师，有下师，吼。上师闻法呢，就是勤而行之；中师闻道啦，那就是欲存欲亡；那下师闻道呢，就是一窍谛之。就亲像咱凡夫啊，虽然有善根呐，但是对法呢，无真认真吼。亲像这种未成熟，本具善根，但是呢，这善根也未真成熟吼。那亲像安尼，需要佛陀爱搁再努力吼，佛啊爱适应三机啦吼，这就是咱爱。多用心，咱到底是要做下士闻道呢？一窍谛之呢？或者是呢？较努力一个中士闻道呢？欲存欲亡，啊，咱敢干那要一知半解都好，咱爱搁再努力，爱上士闻道啦，勤而行之。咱来身体力行啦，这三种的根器吼，咱来好好用心啦。接落来呢，经文在讲吼，佛说是经已不千劫，未曾休廢。佛讲了。正面遐个经了后，拢总无修信呢。讲经啊，随着众生的根基，安尼呢不断不断呐、啊。因为三根呐、啊，要破彼三根，成熟的人已成熟，将成熟的人，那爱阁继续；未成熟的人呢，还是爱阁努力的。教化，所以佛虽然讲经，还是呢以八千劫啊，未曾休廢，真长的时间无休止啦。大通智性佛说，就是人寿真长啊，说《法华经》哦。八千劫，在这个八千劫的内底，未上有修行。敢那讲《法华经》哦，其他无讲啦。敢那讲《法华经》呢，就是爱八千劫吼。所以中间呐，在这个八千劫的内底，
微上优秀色，不是只有讲经尔啦，中间呢，也阁有真侪人啊，啊，无了解呢，还是同款呢，爱介意，还是有问必答吼，那都安尼呢，就日常的生活随机祷告，不是只有讲经的是讲经，也阁都爱。适应众生啊，人事物呢随机教化啦，所以释迦牟尼佛说呢，人寿短促啦，说以妙法吼，但至不怜寿短随缘呐，法无异名，法华七年到甲伊最后。入涅槃，爱讲涅槃经啦，安尼呢是八年啦，因为佛是八十岁入灭嘛，四十二年呢了后才开始讲法华经，所以说法华经虽然是讲七年，其实到甲涅槃这个时阵，他在。刚说啦，这个涅槃经要讲涅槃经，还是呢？搁再有四体十二缘法的最后呢，嘛是安尼再循环一次哦。这呢，就是佛在人间呐、啊，人寿八十岁吼、哦，八十年呐、啊，但是说法呢？其中就四十九年咯，吼，所以寿短随缘呐、啊，这个修行呢，时间真短暂。以大通实地性佛来讲，比起来呢，实在是真短啦。随众生的因缘来说法，吼，所以啊，这个。法无异名吼，虽然从第一场啦初转法轮，到甲最后呢涅槃前所讲的法，拢是共款呐。这些释迦佛呢，虽然讲有分三性法啦，其实呢是一名一性。那佛说是经啊，八千劫未曾休廢，那就是大通地性佛，这表示了讲哦，经哦，先说这个经的时间真长，释迦佛的时间真短，但是呢。大通地性佛的时间真长啦，就亲像日月定明佛六十小劫呢，嘛是同款啊。说经一坐落去呢，开始说法啦，伊都爱有六十小劫。何况讲哦，大通地性佛啊，是用八千劫哦。这呢，就是咱爱多了解啊，时间呐、啊，真正真长，所以咱爱相信呐、啊，佛所讲的经，佛的智慧呢，就是要甲咱讲了，咱这个宇宙啦，宇宙呢，虚空宇宙所有世界呢的形态。时间、空间、人甲人的中间呐、啊，这个心态无同，所以咱应该爱对佛起着真恭敬啊。伊的智慧呢，是这个虚空遍法界，人爱要了解佛，爱时时多用心啊。